天气真好。学校里的猫很漂亮。哟，咪，一只黑猫，一只这个黄色像黄色的虎斑。这一只好像头上怎么回事？是不是打架被别的猫给咬的？好像脸上还有一点点皮肤病。这一只呢是很漂亮的，颜色很深的，中间这一只。这一只黑猫。睡得真香啊。这只虎斑早上看到它了，不让摸，伸手它就跑。这只虎斑我早上没有看到，中间这一只呢，咪咪，吓了一跳。这只蛮漂亮的，中间这一只毛色都很漂亮。流浪猫都是我们学校里的流浪猫。旁边呢是我们学校的学生做了一个爱心猫窝，下雨下雪可以钻进去。早上见到它不让摸，现在睡觉了，摸一摸看，让摸了。哎呦，咪咪。还打个喷嚏，咪咪。感冒了？是不是感冒了啊，小猫咪？很漂亮的一只虎斑。